哎，死鬼，来了，真是啊！你干嘛还不接受我？不接受你。我跟你讲，我癞蛤蟆不敢吃天鹅肉，我对天鹅肉过敏，好吗？说你又跟不上时代了吧？现在流行天鹅吃蛤蟆用了，快点吃！特别是紫苏的，这叫做我为天鹅，你为蝉，千丝万线保一生。我说你以为真的有那么饥渴啊，萝莉啊？你该吃吃，该吃吃都去，不要再点缠着我，好吗？就是我看见你就饱了，知道为什么不？你都不知道，我怎么知道？因为你秀色可餐呐、你走过来一点嘛。秀色可餐。你看上我，我保证你吃完这一餐没下车，好吗？哎，我很认真的跟你讲，啊，陈梦妮的出现让我饱餐好几天。你怎么就这么渣呢你啊？啊，我怎么就渣了呀？你还不渣，就好几天，对吧？你这个连3分钟热度都没有。好几天是以后的每一天，你说是不是好多天呐、你这是油嘴滑舌的一天天啊！又说错了吧？我哪里错了？啊？我嘴哪里油了？不信你尝一下。你可以不要脸，你不要带坏我，萝莉。我跟你说，女人要脸，你们靠什么繁衍？男人不坏，哪来的子孙后代呀？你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我跟你说，你遇到我，你一定要争取，不然被别人看上了。别人看到就看上呗，但是我才不想跟别人争。你可以不争，但你一定要娶，明白吗，死鬼？就是。一直给我这一点。拿着。